今年最刺激的十大高能片，你刷到过几部？第十名《犬鸣村》，三级菜花美得可怕，竟然成了女狼人。周董看上的女人果然不一般。传说在日本有一处被封死的隧道，只有在半夜去路边电话亭打 call， 说我要进来喽，才会出现入口。少女没穿裙子，拉着男友尾太郎去冒险，结果在村子里撞见了无数高能。小美受惊后变得神志不清，最后从高处跳下摔成了羊大。尾太郎也为了给女友复仇，在隧道中神秘失踪。三级彩花所扮演的花姐是个小护士，天生拥有通灵能力的她，在夜勤病动的时候常常能看到脏东西。得知弟弟尾太郎的事情，花姐再次闯入隧道，获悉了犬鸣村的秘密。这里的村民都是被活活淹死的，多年前逃出来的女人竟然是自己的亲生母亲，人们都说她母亲是人犬混血。花姐不信，但到最后花姐露出了獠牙，真相才大白于天下。本片源自真实的日本都市传说，在电话亭里溺水而亡的设定堪称高能。第九名，克拉深孔。它是到达地球最深处的人造物，由苏联在1970年开始钻探，深达12063米，绝对不是虚构。这么深的洞还不时发出奇怪的声响，自然引发了无穷的想象。于是一支俄国研究队被派到克拉深孔进行调查，他们本以为那是地壳运动的回声，哪知当他们下到地下10000米的深处，却发现自己铁定有去无回。无知的人类似乎释放了某种神秘的病毒，但凡沾上一点就会化成一滩烂泥。克拉深孔能成为年度期待值最高的科幻灾难电影，正是因为不管是什么洞，我们似乎天生就充满了好奇。这种想要进去看看的探索精神，在本片里却成了不作不会死的代名词。第八名，女鬼桥。听名字就很哇塞，对不对？传说在马家屯大学有一条诡异的阶梯，每隔4年的闰月最后一天就会在午夜多出一节。这时候如果听到别人喊你的名字，千万不要回头。可惜阿伟天生不信邪，他回头了。他应该不想回头吧。得知阿伟莫名消失，同伴们跑回去找人，哪知一落单就撞见了高能阿飘，有的被活活淹死，有的遇到了鬼打墙，还有的摔成了肉渣。然而看到最后，你会发现真正吓人的是一直在装好人的绿茶妹。她在4年前为了报复渣男，私自撕下了符咒，渣男不相信奥特曼，自然死得不能再死。绿茶妹报仇后成了阿飘的替身，专门抓人来给女鬼桥献祭。本片双线并蓄，多时空交错，看似很好猜，实则都猜错，全都是陷阱，特别烧脑。第七名，倒计时。死神也玩起了 APP， 真的是与时俱进。故事开始于女孩小美搜到的一款软件，说是能预测每个人的阳寿，结果众人下载后发现，有的显示能活63年，有的显示能活32年，唯独心姐倒霉，只能活3小时。不信邪的心姐回到家后总觉得身后有什么脏东西，就在这时倒计时疯狂响起，无形的力量将女孩吸入天花板，随着尸体重重跌落， APP 也正好停在了最后一秒。而金姐的男友阿伟醉驾上路翻车，彻底撞晕了过去，他没死。可惜死神白天刷不到，夜里躲不掉。阿伟在医院里频繁撞见高能黑影，他想逃却怎么也逃不出去。倒计时概念挺新，但玩的依旧是死神来了中宿命论的套路。女主先通过篡改代码修复了自己的寿命，接着又用药物制造假死骗过了催命鬼。一直以来观众期待的可不是完美大结局，而是各种花样的死亡方式罢了。第六名，魔发。脱发少女去植发，结果假发开始吸血杀人，这绝对是今年最有代入感的高能片。皮肤白嫩的黑妹因为小时候误用了3无产品，从此秃了一块头皮，怎么都长不出头发。电视台领导告诉他，你这造型想当主持人没戏。于是黑妹下了血本去 Tony 老师那儿做了植发，把自己变成了拥有上千条秀发的千条妹。变美后她走路带风，众人侧目，连之前嫌她丑的男友也回来了。可有一天千条妹一不小心割破手指，诡异的事情发生了，头发居然开始疯狂吸血。她无意间弄伤了房东，结果房东瞬间被吸成了干尸。千条妹很害怕，她想要剪掉假发，却发现头发的求生意识大到可怕，谁动她谁就必须死。
本片全程高能，算是黑暗版的长发公主。恐怖设定的背后，其实是对美国种族歧视的现状做出了辛辣的讽刺。影片最终的 BOSS 对决堪称一出洗发水广告。侠叔，我看的时候总是忍不住想要来一句：秀发去无踪，头屑更出众。第五名，凶宅怪谈。日本人拍凶宅那可是天下第一，相信大家最近都刷到过某平台全网招募志愿者去曾经发生过命案的房子里住一住，还必须24小时直播。而本片同样改编自真实事件，名叫尾太郎的18线过气艺人，为了重新火一把，他硬着头皮去住传闻中的凶宅。岂料尾太郎刚一进门就被高能来了个下马威。侠叔在这里提醒各位，咱出门旅行住酒店记得先敲门呐，侧个身让里面那位先出来。第四名，瑜伽学院。死亡的昆达里尼可能是今年最好看的高能电影，不为别的，因为里面每个小姐姐的身材都特别哇塞。女主欣姐是一位90后的广告模特，因为年纪太大被00后的新人顶替了工作，青春饭不好吃，于是欣姐慕名来到了俏佳人瑜伽馆。听说这里有一种瑜伽修炼秘术，能够让女人返老还童。另外三个学员中有希望找回青春的富婆，有想要瘦身减肥的上班族，还有想要变得更美的学生妹。馆长丽姐告诉他们，想要变美必须付出代价，交出手机，切断干扰，才能彻底领悟瑜伽秘术的奥义。然而封闭训练开始之后，一切都不对劲了。这些女人越练越是走火入魔，她们练得更像是印度的房中术。至于本片中的高能场景，必须是人体360度大回环，能把身体拧成麻花的样子，这种瑜伽我看还是算了吧。第三名，白井。这是传闻比贞子还要可怕的阿飘，他会在深夜故意发出清脆的铃声，勾引路人回头，一旦视线和他对视，那个人的眼珠就会像爆爆弹一样直接炸裂。自从听说过白井的名字，女主有纪子身边的朋友就相继暴毙而亡。为了逃过诅咒，有纪子想到了一个办法，假设全世界只有一个人知道白井的名字，那么这个人活到80岁，也就是30000天，按照每3天就会见到白井一次的频率，此人这辈子会死10000次。只要让知道白井名字的人数翻倍，当人数达到100万，此生遇到白井的次数就约等于0.01。只要把白井的故事分享出去，让侠叔做成解说视频，那他就几乎不会死了。所以各位趁现在赶紧忘掉白井这三个字，但千万不要忘记给我们点赞哦。第二名，停尸房收藏。猎奇程度最高的怪谈电影，一共四个故事，一个比一个刺激。这个特殊的停尸房记录着每一位死者的故事，今天侠叔就挑一个最刺激的说给你听。这个男人脸色难看，小腹微微隆起，兄弟跟他开玩笑把人高高抬起，下一秒就在一天前，他还是个帅小伙，轰趴上成功勾搭到一个美女，报应很快来了。男人第二天不停地呕吐，小腹出现了大片淤痕，去医院检查，诊断书上赫然写着3个大字 We're gonna have to amputate. 男人愤怒地找到女孩，女孩怼了回去 I thought you wore protection. 男人哑口无言，只能自食其果，孩子最终是生了下来，但男人最后也因为某处炸裂而亡。其他几个故事也同样精彩，当你看完最后一个故事，一定会感叹人性竟然能如此黑暗。第一名，饥饿站台，绝对实至名归的高能冠军。故事里没有阿飘，看完却感觉心凉透了。在近未来的世界里，有这样一座奇特的监狱，犯人们不按罪行坐牢，而是随机分配在不同的楼层，没有放风，没有探监，唯一能抵达牢房的是一张悬浮的石桌。某一天，垂直监狱来了位新人阿伟，发现自己身在第48层后，他琢磨出了监狱的诡异用餐规则。豪华大餐白天运送，从上而下每层停留5分钟，楼上吃剩的东西会送到下一层，越是靠近最上面的1层，越是能吃上丰盛的晚餐，以此类推，越往下越惨，你被分配到低层就只能分到碎末残渣。那些饿到疯狂的下层人，要么成为狱友的下酒菜，要么把狱友当成下酒菜。为了逃出这样的活死人墓，阿伟想尽了一切办法，最终他来到了监狱的最底层，也揭开了令人绝望的真相。之所以把他列为第一名，是因为本片被誉为垂直版雪国列车，暗黑程度满分，在令人绝望疯狂的同时，又在结局处赋予了希望之光。
回望这个特别的2020年，原本应该有更多更高能的电影和我们见面，比如《招魂三》《电锯惊魂九》以及《寂静之地二》，但此刻能看到这样一份不完美的榜单，我们都应该感到幸福且幸运，因为这一年让我们明白，健康才是2020人生榜单中最重要的，因为无论何时何地，它都是永远的第一名。各位家人，最美好的祝愿送给你。好了，今年的高能盘点影片就说到这儿，喜欢的朋友不妨来一波一键三连，我们明年不见不散。